你们有没有想过，哮喘是不是我们医生或者医学界故意不给你治好？我们全球有数亿的哮喘患者常年用药，包括我们中国至少有1亿的哮喘患者，那药企是不是赚得盆满钵满？如果你这么想，你怕是高估了这些药企的本事。前些年你们是不是听说过所谓的哮喘疫苗，宣传一针打下去可以彻底摆脱哮喘？但是至今为止，大多数药企投入了几十亿甚至上百亿的美元，依旧没有找到这种神药上市。不是药企不想根治，而是他们根本没有这种能力。实际上，我们医学上可以真正根治的疾病屈指可数。这些疾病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首先病因来自外界，比如说缺乏维生素 C 导致坏血症，那就补维 C 就可以了。细菌感染导致的急性细菌性的支气管炎，就用头孢抗生素就可以了。天花靠疫苗搞定，但是一旦涉及人体免疫失调，医学就束手无策。连个普通的感冒，我们也只能靠自己痊愈。所以很多什么感冒药它不治病的，感冒是靠你自己治好的。所以医学的本质是什么？它是一门与人体缺陷共存的科学，甚至有点像哲学。说到哮喘，很多人觉得不就是气道炎症、呼吸困难，吃点药让你的气道通畅不就行了？但实际上，哮喘远远没有这么简单。我们正常气道的反应，它是受神经系统、免疫系统、内分泌系统多个系统共同的复杂调控，还有过敏源环境刺激、压力、感染、情绪波动，还有基因都可能触发哮喘。任何一个环节出现紊乱、失衡，都可能导致你喘不上气、剧烈咳嗽。所以你看，我们哮喘的药五花八门。有平喘的贝塔胃受体激溶剂沙利安醇有抗炎的吸入糖皮质激素，像什么替卡松、贝利米松、布利奈德，还有控制过敏的药物，像氯雷他定、伊巴斯汀，还有白三烯一类的药物，像莫鲁斯特等等。这些药物它不是洪水猛兽，它是帮助你失衡的身体暂时找回平衡。开始用药也不是意味着你就此认命，很多人通过适当的运动，避免过敏源，调整合理的生活方式，甚至通过呼吸训练，逐步减少了药物依赖，甚至实现了长期的临床控制。所以医学的悲词不是在于空头许诺我给你彻底治愈，而在于坦诚面对现实。你要告诉患者实实在在的治疗有效率是多少。治疗的意义不是让你偷懒，而是在危急的时候拉你一把。或许未来的基因编辑可以帮助我们重塑我们的气道，但那天还没有来。在来之前，我们要按时用药，认真管理哮喘，何尝不是这个不完美的世界里医学送来的一份温暖的情书？